吗？来嘛，给你搞好不好？别干，今天我就给你忘了。Boom shakalaka, boom shakalaka ya, boom shakalaka, boom shakalaka ya, boom shakalaka。来，这说你就完。我们玩个游戏，只能遇到2个位置，不行不变，把4个留在外面，你认不到我就把机器都给你吃了。4个都有就玩个这个小菜一碟嘛。哎呀，这个啷个改不嘛？看来你吃的还是不够，吃不了机器煮了。有没有主人告诉我这个啷个煎嘛？我快点凑过来。很好很好。看这个老娃子学英语了，我连做指标都我听你老话，我看到。看我这的新闻。2天给发豆浆。你那个好听的。真开心了。再整我，这个就是你的下场。今天我就不整你了，我想吃猪了。我咋种人吗？先生，你消费18800元。吃牛肉。还老大给我拿根香肠牛肉，多买点辣椒和小菜。太大盘了。你觉得哪个更好吃？这个就是你准备炒的，没事，看起来可知道嘛。这是你一个我一个，不能炒了。行嘛，我就要这个羊尾油，那我要给你3次哈。嘿嘿，要不你看你油腻起来，再和我这给你上眼，看起来就是耶。你不能拍了，进来进去。来了，炒我有点东西了。是啊，你能不能讲正常跟你说？你看你一天长肉不长脑，个性感的老好不好？老子就饿死都不会吃你这个东西，不知好歹的东西。再尝一个。好热。你还是能把这个赚的钱说完了哥。兄弟，你不要紧了吗？这个双倍下去，那就把这个税了。不同工资请人吃饭，月薪2000。今天来的多多朋友，把你们京东所有的配置来给我上一遍。来，开动。兄弟们，今天我8.9块钱工资，我今天我上架，啥都没有，我单回去。月薪1万。来吧，给我来个明水锅底，来半份牛肉，再来几手擀面。嘿，大哥，你这确定我们8个人都吃啊？他们家500人民币的，保证你们省到苦。哎呀，吃饱了。咦，又按我赢了。老板，这出来不要老板。滚！为什么工资越高越抠？光嘛得做个秘鲁是哈。这个是不是你弟弟？这个是芦荟好不好？拿这个可以吃。
我发现啥子都有大家面都能吃。我这是嘛哟，能吃不嘛？你煮的都是鲍鱼了嘛，等我叫那个吃。我先把这个抠出来，这个是内脏吃不得，要不这个壳。兄弟，这个东西自己吃。我说怎么这么多一嘛，两个不多。别把裤裆也慢慢有了嘛。我的家伙了哟，我的这么大个嘛。你不是说跟我煮坨坨吗？我你看你可有没有打一个鱼吃嘛？有提过，你还挺吃。你的意思好了，怎么只是用鱼过了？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现实里吃牛肉面。老板，我来，我牛肉面。我的天！你们的那个什么那个必须的，我们店里3年只用1头。网络上吃牛肉面。老板，给我来10块钱牛肉面。都吃不？这个牛肉太多了嘛。哇，这个就啷个都不这么配合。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所以太空了，你这里还有东西了。我想不得，是太久没整了，我厉害了不是？这个我把这个打开，全都一定会把它打进。过年快点，谢你帮忙不的。我就不是没自动。那真是局长。我你看说把你羊子烤就吃了，可以赶紧了。现在你准备再了噻。啊，真香，哎呀。这个又是烤的美食嘛，这是你的选，那我就选猪板肉嘛。哇，这肉好多啊！真香！哇，看来这是都是肉质的嘛。妈，这羊骨长得那么油嘛？那你狂去了，不怪我。哇，这烤鱼不是太油腻了。5块断了。我给我，哦，给我去2块鱼。老婆，我还玩嘛？哎呦，太顶过去了。好可爱的信息功能。啊，真香。这个太被抠了嘛。有一个，这不是鱼做的吗？这到底是生活自然还是吃的？鱼鳞噻，你只会吃鱼。开启了！你干的黑哪里啊？兄弟们，来去哪里啊？啊，你哪里？